忘拿了还是被人拿走了，当时反正特别慌。民警反复查看监控，又发现10:18有一位穿深色衣服的男子经过站台椅子时有一个俯身动作，可能拿了陈小姐的包。民警又从离开的路线继续查看监控，其中一处监控看到深色衣服男子的衣背有两道反光条，条这种工作服，我们就怀疑可能是我们内部工作人员。后经调查得知拾包男子是车站保洁人员，第二天一早保洁员老郑接到通知将包送到派出所。我就在那等，没有人没有人，我就在看到车来了以后，我要上班我就来不及了，我就赶紧就上班去了，我要接车了。经民警清点，手提包内有镶钻伯爵手表一块，价值80万元，克罗心金色钻石项链一条，价值3万元，克罗心钻石戒指两个，价值30万元，男士金色钻石手镯一个，价值3万元，还有人民币、港币以及护照、银行卡等物品，正是陈小姐报失的手提包。随后深铁警方将失物完璧归赵，交还给陈小姐。中国城市报道记者深圳报道。在公共场合上网，不少人都喜欢连